哎，打边。对了，来，小心走楼梯。弟弟，你今年几岁？7岁哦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可以跟我一起完成一段小表演吗？好，那你等一下我做什么，你跟着做什么 ，OK 吗？好，来，我们站好。哎，打边。对了，没错。好，我们敬礼。